净土法门，广大如法界，究竟若虚空，一切法门无不从此法界流，一切行门无不还归此法界。自大法东来，亲证三昧，现身得道而往生者，与具足凡惑丈佛慈力，得以待业往生者，何可胜数？亲爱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为您讲述净土圣贤录中东晋时代一位与异虎同居的法师的往生公案。东晋慧勇法师，俗姓潘，河北河内人，12岁出家，奉是沙门竹坛县为师。最初在衡山修习禅定，后来与慧远大师一同皈依道安法师。东晋孝武帝太元初年，即376年，慧勇法师到庐山，刺史陶范供养施舍自己的住宅为西林寺，迎请慧勇法师居住。慧勇法师平日粗布为衣，饮食清简，专一心志，反观自照，面容常常带着微笑，言语从不损伤众生。他在山顶另外建立一间茅屋，常常往茅屋去禅定思维。到他茅屋的人往往都闻到奇异的香气，因此被称为香谷。山顶有一只老虎与法师一同居住，有客人来访就把他赶出去。慧勇法师平时严谨行持，精进苦修，并发愿要往生极乐世界。东晋安帝义熙10年，即414年，慧勇法师生了病。有一天突然整束衣服找鞋子穿，要起身站起来，大众问何以故。慧勇法师回答说，佛来了。说完后就往生了，时年83岁，室内奇异的香气7日之后才消失。今天就为您讲述到这里，感谢您的收听，我们下期再会。愿见者闻者，悉发菩提心，修诸福善业，回向无上觉，扬起三宝林。
苦，令我记终生，终生记忆。